爸爸，谢谢你这么多年来的照顾。对，我想对你说一句话，父亲节快乐，晚安。照顾这么大，虽然你有时候会打我骂我，可是我知道你是要教育我。最后我要跟你讲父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爸爸，我很谢谢你这几年来这么认真赚钱的照顾我。我虽然一天可能跟你见不到面五个小时见不到，但是我很爱你，祝你父亲节快乐。爸爸，虽然有时候会闹着脾气，可是我是非常爱你的，祝你父亲节快乐。